把那个球给我玩玩。凭什么？凭我的肌肉块。还肌肉块？我看你那是上校鸡块。什么？啊，没事没事，来给你。小兔崽子，给我站着！站着！哟，这不是鸡哥吗？怎么成落汤鸡了？你小子！鲨鱼！人呢？这个地方应该挺安全的。找到你了！哎呀！小兔崽子，我。哎，人呢？这里。哎，你什么时候上去的？在你像条狗一样转圈圈的时候。你上去干嘛？修仙呢？啥？玩问道一时爽，一直玩一直爽。夏日服就是这么爽，有极品宠物夏日海龟爽，有稀有飞行法宝爽，双倍升级爽，还有限定夏日时装。来问道轻松一下，快，再不爽一下，慢了拍大腿哦！你小子，我这，哎，从哪上去？那边啊，谢谢。不客气。你小子，我，哎，又干啥去？喂，哎，这小子人呢？好的，谢谢。这样就更适合你了。夏天，悄悄过去，留下小秘密。